她坐在书桌边上，我在沙发上，面对面坐着，好想抱她。看朋友圈，正义在给我打预防针，说他身边的异国恋没一对成的。我们会是例外吗？正义？哦，她闺蜜。在干什么呢？想去看他。哎呦，正义说，我可能是疯了。这个闺蜜真要见见，完全不说好话。用一句晚安，梦里见。爱一天一天连成情感的线，像雪一片。他给我打电话，身边有女的在说话，叽里咕噜的，口音很重，听不清。问他是谁，说不认识，是想和他一夜情的人。啊？毕业舞会？谁呀？我跟人说话了吗？今天试探几句，他完全不想多说，分手先兆。这还真是冤枉，怎么就成分手先兆了？今天视频他看起来很高兴，危机解除。危机解除。今天我生日，他竟然回来了，黑眼圈好重，到酒店房间光着脚开门的，一看就是累睡着了。房间挺大的，床也挺大的，他拉我的手都觉得陌生了。后来他坐在书桌边上，我在沙发上，面对面坐着，好想抱他，可他没主动，我也不好意思抱。还好后来他把我拉过去抱住了，就是身上闻着都是长途飞机上的臭味。You know, I love you so。我还想吓唬你一下呢，耳朵这么好。去哪儿了？给你敬水啊。那个小号呢，本来是想留着，等明年过生日的时候当礼物送给你，但是今年看你打得太辛苦，就决定提前给你。丽亚，德一找你。哦。谢谢。我很喜欢。我先过去。过去聊。
六哥呢？哦，去治疗室了。哦，哎，微博看了吗？看过了，看过的就这个反应？还行吧，我都看习惯了。看习惯了。对啊，那些不好的评论我都看过了。从小到大训练那么辛苦，就是为了赛场这一刻呀。大家怎么就不能换位思？停，我说的不是这个。羚羊上热搜了。我知道，我哥跟江阳不是也上热搜了吗？你都看了吗？他小号你看了没有？小号？他不是不玩微博吗？怎么还有小号？这都是赛后被网友们挖出来的。本来呢是他的粉丝想去安慰安慰他，没想到他压根就没注册微博，他们就到处找，看我们几个东新城的都关注了这个号，又对上了林，就挖出他来了。这个小号呢，我们也都关注了，可是上面没什么内容，只有转发一个女选手的比赛新闻和视频。虚荣心爆棚了吧？应该没人能想到，那个在赛场上叱咤风云、万众瞩目的男人，居然像个小追星族一样，拿着他的微博小号，一直转发你的比赛视频和比赛新闻，还把你的比赛视频截图写下来存在微博上。这个你，不管换成是谁，应该都会特别感动。可偏偏大家还觉得这个男人到现在还没有成功，还在苦苦追求，真是令人羡慕啊！要什么呢？没什么。好。协会来信了，让咱们中国台球队打头阵，出去跟球迷们见面，他们一直等着呢。咱们也别辜负了人家的热情，是不是？好了，收拾，走吧。好，那我们先去了，我们也走。走。我帮你。别动胳膊了。自己来吧。别动。你还想不想打以后的比赛了？慢点。拉链，转过来。你还有微博小号啊？对，平时我用微博测东西，主要是用来存一些视频啊、新闻什么的。毕竟微博测东西也方便。没跟你说是因为没什么特别要说的。留言都破万了，自己还不知道。怎么了？没想到你一直看我的比赛，还会存下来。当然会了，见不到的时候看比赛也高兴。